Hello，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我昨天晚上经历的一件事情。我呢平常会跟着公司嘛，帮着家长还有学生办理英国的签证，尤其是学签。他们填好表，然后把信息都已经录入的差不多了，到最后的3步，一共有3步要进行支付。其中第一步呢，就是要支付 IHS， 也就是国家保险、医疗保险。对吧？然后剩下2步呢，就是一个是签证费用，另外一个是签证中心的费用。这3步都是需要让家长来支付的。当然了，如果是大陆的家长，可以由我们来代付。但是如果碰到海外的家长，就比如说碰到什么日本的啦、韩国的啦、什么西班牙的，包括新加坡的，一般都是让他们家长自己去进行支付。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呢，基本上这些在国外生活的家长，他们都懂一些英语。第二点的话，就是因为他在他们这些国家或者地区申请英国的签证啊，是要用他们本国的货币进行结算的，这个就很麻烦了。我们无论是英国的卡，还是大陆的这些支付方式都不支持，所以让他们自己支付不是最方便的。昨天呢是有一位新加坡的家长，就是这个新加坡的家长让我领会到了什么叫做新加坡的精神，当然可能有点夸张了，因为是这么回事啊。我到昨天晚上呢，他比较有时间了，我们就可以把剩下的这3步支付的步骤给做了。之前呢，我其实把 PDF 已经发给他了，大概核对一下，他看了没有问题，对吧？之后呢，昨天就已经跳到 IHS， 就是支付这个医疗保险这一步了，国家医疗保险。跳到这一步之后，之前的内容就没办法修改了。但是呢，他就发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因为那个页面上呢是这么写的，大人的话是600多镑，但是对于18岁以下的孩子，当然他备注了是在某些情况下是要470镑，对吧？然后呢，他的孩子是要去英国读2年的书，之后呢，在支付的阶段折合成新币就是2000新币出头吧，就折合人民币1万。这个呢，其实我们之前办，就我自己经手，之前办大陆这些家长和孩子的时候，其实也是这个价格，就等于折合1年5000多人民币吧，换算成英镑是接近600了，其实比470要高的。但是呢，大家其实谁都没有质疑，因为什么呢？你质疑也没有用啊，对不对？你不质疑的话，你都只能点下一步，要么因为选项就是要么你支付，咱们就继续往下走，然后就准备办签证了。尤其是今年的，今年这个情况比较特殊，没有加急，然后呢出去人还挺多，大家都在排队，都在急急忙忙，所以就没有任何人，就至少大陆这些家长和学生就没有疑问，就直接付款，然后进行下一步。但是这个新加坡的这个家长呢，就觉得不行，这是怎么回事呢？明明你这个页面上写着是大人600来镑，对吧？孩子呢18岁以下，当然他有个这个备注嘛，他没有细看是470镑，但是我为什么我家的孩子就一定要支付这么多钱？就是2年要支付将近1万人民币，就2000出头的新币嘛。为了打消他的质疑嘛，就这么说，我就把之前那些在中国申请签证这些家长的支付当时的这个信息嘛，当这些名字、这些个人信息方面我打了码，然后发给这个新加坡的这个家长，我就告诉他说，大家其实都掏这么多钱了，对吧？意思就是，并没有多收你的钱，对不对？所以呢，既然也没有别的选项，要么就干，要么就不干，那咱不如就节约时间，直接点下一步嘛。我的这个想法就是说，赶紧把这事儿了了吧，哎呀，这付完款就拉倒了，预约了，对不对？但是他不，为什么呢？页面上是这么写的，但实际上收费是另外一回事。为什么？这点我是不能认可的，就在这里面较真嘛，对吧？刚开始呢是跟这个页面较真，后来呢就开始跟我较真了。他觉得是不是我呀把某些信息给写的有问题？当时他在质疑这个页面的同时，也在质疑我，这点我就不能忍，对吧？你这可以质疑别的，但你不能质疑我的专业能力。所以我就下定决心，我就这么跟他说这样，姐，我呢现在呢
因为到了这一步嘛，到了这个该付这个 IHS 也就是国家保险费用这一步，之前的信息已经没法修改了。但是我呢也部分认可你的说法，所以呢我就重新来吧，我就把这个申请完全 cancel 掉，就取消掉，然后咱们重新来个申请。你给我20分钟的时间，我呢因为有之前这个导出来的 PDF 嘛，对吧？就之前申请表，我呢就等于把之前这个表重新再挪上去，挪上去以后，然后咱们到了该交这个保险费的这一步之前，我先让您重新好好看一下这个表，就之前申请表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咱们再进行下一步，行不行？然后他听说啊，麻烦你了，实在不好意思，但是咱们就这么做吧，那我就这么干吧，对吧？我呢就重新把这个之前这个申请完全取消掉，然后重新来了个新的，然后花了一点时间，10来分钟吧，然后把表又重新写了一遍让他看一下。他呢就是修改了一个小问题了，就是因为在联系方式这块啊，这就没有问题嘛，就给它改好了，改好了，然后就到了下一步，就是这个该交国家医疗保险这一步了。然后呢，这时候我怎么办呢？我就拿着我这个手机，然后因为他正好他虽然是新加坡籍的，对吧？在新加坡生活这么多年了，几十年了，但是他中文非常好，也用微信，所以呢，我就用微信把微信的视频聊天功能打开，当然经过他的许可之后，然后拿着这个微信摄像头对着电脑屏幕，就相当于在给他进行直播嘛。第二点的话，我会把每一个付款页面的这个截图，完整的截图发给他，就通过微信。然后在2个步骤下，他就认可了我的这个操作，就确认了我在这个操作就支付这个保险的这个环节，包括之前的环节都是没有问题，就换句话说就没有额外这些附加费用，换句话说就是实打实的就是收这么多钱。然后但这时候呢，他态度就稍微软了一点，他就对我说：“哎呀，实在不好意思，这个我真的不是说故意要给你较真儿，而是因为我们呢在新加坡生活时间长了就是这样，上面呢发一个什么公告，他写的是1就是1，如果发现是2的话，就比如说像一些价格之类的，我们所有的人都会给他质疑，对吧？都会向上面反映这个情况为什么是这样。我们平常就这么办的，我在新加坡生活了这么多年，我已经习惯了，所以呢，真的不是我要跟你较真。这时候我就突然觉得，确实是这样，因为真的对于我们之前这些大陆的家长，真的从来就没有过这样的疑问，但是从他身上确实还看到了，这一点和中国大陆的这些长期生活的这些家长，包括我自己，对吧，都会有这些不太一样的想法。然后再往后的话，他也就认了嘛。因为你只能这么办了，对吧？他并不是缺钱，他只不过是怀疑这个事儿怎么办。当然他之后就是一步一趋的，然后把剩下的步骤给完成。当然他中间也提了一些问题，就比如说他作为一个新加坡国籍，他其实正常情况下是去英国是免签的，对吧？当然不只是英国，很多国家都免签。去英国应该是有几个月，3个月还是6个月，我忘了，应该是不超过6个月，就跟办旅签一样，不超过6个月的免签。所以呢，到下一步就这一步支付完了之后，下一步该交这个签证费了，对吧？签证费大概是有2000，我忘了，还是2500到3000人民币吧，反正有这么多钱。他可能纳闷，他可能问，为什么呀？为什么我们要付这个钱？我们作为新加坡的国民，去这些国家地区都是免签的，为什么我的孩子还要再收这些签证费呢？后来我就给他解释到，为什么呢？因为你的孩子是要在英国读2年的时间。他作为新加坡的国民，尽管可以在英国待超过6个月，不超过6个月，但是不能待6个月以上，同时会有很多的限制，就比如说可能不允许你打工之类的，对不对？毕竟会跟本地人抢饭碗。当然这点我没有细查，但是如果你办了这个学签以后，你的孩子就可以稳定的在英国待上2年，至少这2年或者是没有问题的。同时呢，每个礼拜还有10个小时的可以打工的这个时间，对吧？这点就是和作为这个免签的政策的一个相比较更加有优势嘛，所以他就理解了，这就让我觉得确实他真的是个比较较真儿的人。但是这种较真儿的话，是一种在合理范围内的较真，不是那种胡搅蛮缠。所以呢，他虽然这个把整体的这个时间呀，就处理时间，就我们这个支付啊，包括这个申请表格的处理这个时间拖得很长啊，但是这我倒也认了，对吧？我觉得他这个要求都是合理的，我倒也没有觉得特别反感。后来整体办完以后一看表，我操，都已经0点多了。因为平常的话，我可能
跟中国的家长来办这个来就是缴费啊这些，最后可能也就花不到1个小时时间，但是跟他办这个一下子折腾了快4个小时，我自己都没有意识到。但是这个过程嘛，确实有点如他所说的，就是真的他也成长了，我也成长。毕竟我的话是真的是第一次来办这个加拿大不是新加坡。这个来新加坡申请英国的这个学习签证，所以我也确实收获了不少。当然了，有话要说回来，这种体验一次就行了，之后的话要次让我折腾4个小时，那我也受不了了。再额外说一点呢，就是关于免签这块，我真的感觉到，新加坡这些人，这些家长啊，和国内家长的想法确实不太一样。因为咱们中国的家长真的去哪儿都是以优先出顺利过签为基础要义嘛，对吧？尽量减少麻烦，对不对？资料能多给就多给，对吧？但是对于新加坡这样，尤其这个家长来说，你像他资金这块，他其实完全是可以提供。他就明确的告诉我说，如果移民局抽查到了，确实有大概1%的概率会抽查到之后，我再向你提供，这是没有问题的。我完全可以向你提供3个月足额的这个流水。但是如果这个不是 B 选项，我就不提供了。换句话说呢，在跟他这个聊天中，你就感觉到，因为他呢作为一个新加坡人呢，在新加坡生活了这么几十年的人，他可能觉得去这些所有的发达国家都是一件理所应当的事儿，这也算是一种自信吧，可以感觉得到。我最后还要补充一下，这个家长绝对不是胡搅蛮缠的，这点我一定要说清楚。然后他呢是非常讲道理，但是他所有的这个道理都是基于这个纸面上的规则范围之内，丁是丁，卯是卯，1是1，2是2，就看这张纸。这张纸如果大家都觉得合理，大家就应该按照这张纸上的规则来进行执行，不能有什么左右或者上下的摇摆或者松动，这些对于他们来说都是不合理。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留言。